哈喽，欢迎来到扔给你。现在玩的游戏是月剑之影，现在我在打的是单人试炼，我打三个王了，够力，好花时间。我等下会加速，可能会有点快。只要避开他的那个招，直线的招就可以了。哪个招？红色的，避开的范围就要被打到，就可以顺利过关。被打到一下了，后面大概是48血，被打到3次就没有了。好，应该快，被打2次。那个提前跑掉，大概5秒左右。大概我跑了，看，明确人。看，会不会输呢？好啊，肯定慢慢加回来。反应要快，不能决定。哇，肯定要买的。
达到18%的利润。那转下一对王，
差不多了，要赢了。好，搞定。拿个纯伞就不见了，可上去应该不见了。痛！哦，打大王，天能之主。
干条命哦。他命又变一百，现在跑太远了。